所有的家人们大家好啊，今天专门跑到那个曾经在这里留下过美好的回忆，很多粉丝朋友们老粉们应该记得这个位置，这就是那个时候我带着有几个年轻的人跟我一起来修了这个小木屋，这个小木屋已经建了2年时间，放在这里一直也没有用上啊，因为由于那个时候我们拍短视频刚刚起步哈，就是怀揣着很大的一个梦想在里头，就是准备来这个山上啊搭建一个木屋，然后周围准备把它围起来养点鸡鸭牛羊，所以说现在放在这里这个位置的话，现在已经租出去别人家在养牛，但是今天来到这里的话，所以说时间过得很快啊，短短的2年时间，感觉当初看准这个位置还是一点都没有看错，这里的风景很美，山头上眼望着下面就是家的方向，其实我站到这里我自己的家我都看得到，其实当初建那个木楼梯那个时候还有很多东西，本来我们前面还要盖一半截的都没有搞，这些材料都放在这里了，最后这些东西都被那个那些放牛的那些牛可能经常也在上面来走，现在已经这个东西就已经荒废在这里了。现在我想起的话，像我们刚做短视频的时候很纯真，家人们有没有发现像我们那个时候拍出来的视频啊，真的会了很大的心血在里头，每一个视频啊都是记录着我们生机活泼的样子，但是由于这几年啊慢慢的粉丝朋友们我也知道，在我们的直播间也好视频下方也好，就感觉好像我们土家的视频看上去就没有以前的那种味道了。其实说真的啊，刚开始村子里面有人在用手机记录视频的时候，那个时候我们在外面打工，能够看到我们家乡很熟悉的那种镜头还有人物在里头，感觉到特别喜欢这个视频，可能很多粉丝朋友们也跟我们一样，这种镜头的话记录得很纯真，是很多在外面漂泊和打拼的70跟80后的那种梦想，就想着有一天自己能像啊，就像那个在外面漂泊的游子一样啊，看到很多农村的镜头啊，就可能自己也会有那种梦想，哪一天带上自己的老婆和孩子回到农村，过着那种平凡而简单幸福的生活，在家里能够陪伴老人照顾小孩，谁都向往。所以说那个时候很多粉丝朋友们特别喜欢看我们那种山农视频，随着那个慢慢的啊，其实近一段时间我也在想这个记录真实农村生活啊，就是这种镜头还要不要继续下去，你说继续的话可能很多没有做过这个的不知道啊，你真正用心的去拍每一个镜头是要花费很多的心血跟时间在里头，而且的话我们每一个人啊，你最起码得要生活，如果说生活上得不到那种经济的支撑的话，你也记录不下去，就随着慢慢的可能有些作者啊就慢慢的就想尽办法绞尽脑汁的就是所谓的流量，说句真心话啊，这个流量的话真的它就那么现实，在我们同行当中有这样一句话，谁的流量大流量为王，粉丝朋友们你们觉不觉得是这样子的，所以说慢慢的很多的真实美好的镜头慢慢的就消失在了我们喜欢看山农视频的粉丝朋友们的眼皮底下，很多东西啊，甚至有些作者啊为了流量就开始慢慢的制造各种各样的舆论，你说这个舆论我也在想也特别纳闷啊，
如果说你老老实实的拍视频，真实，关键它是没有流量，甚至还有很多的粉丝朋友们好像不喜欢这样的镜头啊。哎，现在我在想啊，这个镜头该怎么样记录下去啊。其实我现在的想法就这样子，不知道粉丝家人们觉得怎么样啊。我觉得我还是脚踏实地的好好的用我的手镜头去记录那种像我们粉丝朋友们刚开始看到的那种真实而简单充满生机活泼的视频。所以说这两三年哈，就是一直像我这个账号的话，家人们也知道，一直都在艰难中和困难中曲曲折折的徘徊。可能很多的像我们同行的身边的做自媒体的，就像我们一些铁粉啊所讲的一样啊，他们都买了房子，在农村建起了别墅，开上了豪车。其实每一个创作者啊都希望有这一天，